FEDI 非比贝斯登旗下用 OE 的标准来要求后市场的零部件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个产品是可以达到装机标准的，但是在后市场它也是领导者，质量无需多言。比方说用这个潍柴 WPO2 的0354，咱给它用最粗暴的方法称一下重量，看看它有多重，能和市场的有没有 PK 啊？净重41.2公斤，你可以把你家的货拿一个秤，抛开箱子称称，看看有没有的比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